小春花下了药还想走，我密室少了一瓶药，真是奇怪，是谁拿走了呢？哥哥的药谁敢偷啊？也是，谁这么大胆偷了一瓶三日醉？不过之前那瓶三日醉已经没了，我在里面换了合欢散。合欢散？是啊，那药我没用过，不过他们说那药是给魔头准备的。哥哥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小春花下了药还想走，我相信你，可你却一直在骗我。那是能杀死我的药吗？不是。那是什么？是催情药。催情药？催情药是什么？就是催情。会不会是让你更喜欢我的药？小春花心软了，只拿了三日醉，还歪打正着的让咱们的感情更深了。我本来是要拿鹤顶红的。你不会。但小春花的心思我也只能猜到不会这一步。至于小春花会怎么对我，我不知道。小春花哪句话是真是假，我也不知道。也许只能把你的心挖出来，看看里面写的到底是什么。妹妹就这么讨厌哥哥吗？不是，是因为我必须得拿到蒲公英的解药。为了萧白？为了自己。